不打了 TKO，广东16岁咏春拳传人傅涵参赛，重拳 KO 韩国女天才，吓得韩国人赶紧扔出毛巾投降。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世界比武大会，走进韩国首尔站的现场。好，我们注意看左边选手穿着灰色小背心的，便是来自于我们中国广东佛山。
比张志磊还高的中国巨人拳王，1分钟干趴美国拳王3次，彻底看呆全场老外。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呢是为您带来一场超重磅级别的中美对局。没有错啊，这场超重磅级，也就是说双方选手的体型呢都很硕大，尤其是眼前的这一名选手，你看他的面相啊，就好像这个原始人一样。没有错，他就是人送外号泰山的董建军，身高2.23米啊，是我们中国目前为止长得最高的选手。张志磊大家肯定不陌生了啊，他比张志磊还要高上1头还要多。好，这场比赛他的对手就是眼前的这个小子啊，一脸凶神恶煞的美国拳王艾利克斯。好，这个家伙呢很瞧不起我们中国人啊，他曾在媒体面前表示，我听说中国人连饭都吃不起啊，那他们肯定都瘦得不成样子。我估计中国人的身高可能超过1.6米都很难，可能还不如日本人。但是今天我们董建军啊站在他面前之后，把这个艾利克斯吓到了直眼儿。对方已经是呆了，但是没过多久，对方艾利克斯就表示，我不管你长得多高，只要你是中国人，那你就只配被我踩在脚底下。好，我们的董建军他很生气啊，所以说这场比赛的话，来看一下董建军大战美国拳王艾利克斯，这场比赛会有怎样的一个精彩的表现。好，双方站在一处，对手甚至要这个抬头瞅我们，包括现场的裁判都需要这个抬起自己的脑袋。董建军站在他的面前，就好像一座大山一样。好，这场比赛的举办地点就是在美国啊，美国的洛杉矶啊，这个地方很出名啊，拍了很多的电影。好，赛特4回合的赛制，每回合3分钟的时间。由于是超重磅级别，所以说这个回合数呢是比较少。董建军的臂展啊，已经超过2.6米了啊，很恐怖。Because you don't want to stand at that point where Taishan can get all the leverage on his shots. Well, he talked a lot in our prior meeting that watching tape he saw of Taishan, he felt like he opens up. He wanted to work his body. 这个艾利克斯根本进不来，因为这个董建军的臂展啊不允许他过来打自己，这就是身高上的优势。One of the things you have when you have a guy, especially who has that MMA, Muay Thai background like Taishan has, is teach you to learn how to throw a correct punch. Yeah, you know, he's got to get his balance right. And his stance was really good considering he comes back from that Muay Thai background where you stand a little bit different, where you have to worry about kicks and you have to give kicks. Taishan looks pretty comfortable in that boxing stance right now. 原本以为董建军会很笨啊，但是现在看起来他的这个连贯性也是很好。而且他的移动速度也还是很稳定。连续的点刺，光是打这个前手的点刺啊，对方艾利克斯就没有办法去应对。哦呦，什么情况？这个好像都没有打到对手啊！对方怎么就跪在了地上？1分钟的时间。对方的艾利克斯现在连打到我们啊都是一个难题，我这个根本打不着啊。To hit him, you got to get in his wheelhouse, and
it's also hard to reach him when you do get close because at 6'3", Rothman is 好，最后的半分钟。 9 inches shorter than his Tyshawn. 哦呦，前手点刺，终于是点到了对手。好，第一回合有2次击倒，而且这一次还是个10秒。 5 seconds left in the round. 好，没有错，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还是非常的精彩啊！董建军也是拿出了非常令人感到变态的这个压制力，对方完全没有办法应对。这种情况，纵使你把拳王泰森带到现场，他也没法应对，哪怕是刘易斯啊，他只能干挺着。有人说这个张志磊和董建军啊，谁的实力更强啊？曾经有人私信问我啊，但是这个问题的话是可以研究一下啊，因为2个人本身啊，他的年龄差距是很大。如果非要打成一场，我个人还是比较看好这个张志磊多一点。那当然，董建军的实力也摆在这里也很强。因为这个董建军呢，身高是过于高了啊，所以说他打不了太长的比赛，也就是5回合差不多。而张志磊平时打的比赛呢，都是一些10回合、8回合或者12回合的一些个比赛啊，都很长。所以说如果真要打的话，那可能张志磊挺过了这个3回合之后啊，可能董建军就不行了。好，让我们看一下第2回合双方选手的表现。 able to actually take him off his feet. There's a stiff right hand, Tyshawn just missed with a couple of right hands this round, but he's coming out thinking a little bit more offensively. Let's see if Rothman can. 虽然说董建军呢有着一个绝对的优势，但是打的还是很谨慎。哦呦，这是推翻了对手。对方啊这个腿很软。 不像个男人，观众朋友们。有声音的换拳。哦呦，什么情况？再一次读秒，我们看一下。 好，但是这个家伙选择坚持，切入点刺打得很准。哦呦，又一次，对方还不认输。哦呦，要小心，要小心疯狗咬人，狗急了要跳墙。 要小心，董建军要稳住。哦呦，漂亮，又一次。哦呦，这个艾迪克斯啊，观众朋友们不得不说啊，他还挺抗揍。好，还有最后的1分钟，对方还是不服。哦，这才打到太阳穴了。我们看一下，裁判终止了对局。没有错，本场比赛让我们恭喜我们中国的超级巨人拳王董建军战胜了眼前的艾迪克斯。我的妈呀，这个比赛太精彩了，酣畅淋漓。对方的艾迪克斯很猖獗，然而被董建军的重拳啊，今天也是狠狠的教训了一番啊，确实太解气了。而且很多人在赛前担心啊，说董建军这么高，他的底盘会不会很不稳啊？这个打起拳来会不会这个晃晃悠悠的？然而，观众朋友们啊，这些担心都是多余的，让我们恭喜董建军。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
很擅长打这个组合连击啊，他更比较擅长打这种高质量的单击。对方的这个战术啊很明显，那么贴过来和张志磊打内围上的一些个碰撞，那很显然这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怂的打法。而赛前这个家伙表示说啊，这个捏死张志磊就跟捏死一个柿子一样简单啊。好，你看又来了。张志磊的这个步伐还是非常的细腻啊，实际上现在的重磅级别选手呢，不像当年了啊，很多是非常笨的，现在的重磅级别选手啊，都是有着非常好的步伐，可能是没有当年打的那么凶狠，但是技术层面上来讲呢，是有所提升了。裁判给到了对方一次警告，那让对方呢是不要过多的进行这个搂抱啊，又来了，又想搂，这个家伙是怎么拿到6连胜的啊？我们现在有点怀疑对方是不是花钱打假赛了。好漂亮，张志磊连续的左手平勾啊，这个拳还是很重的啊。张志磊是个左撇子啊，所以说我们仔细观察他的左手拳更重。好，最后30秒钟的时间，难得能看到张志磊打得这么灵活啊。我们看他的出拳频率以及他的摇闪的频率都很高。因为这场比赛张志磊不需要担心体能上的问题，因为他不再是什么8回合或者说12回合，而是一场4回合的对局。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1回合已经结束，非常的精彩。我们的磊哥呢，可谓是火力全开。那以往看张志磊的比赛呢，是循序渐进的，慢慢去打，而今天的话，这有所不同了啊。能看得出来，张志磊的确被激怒了，因为被对方的这个黑人选手当成了2流选手啊，还被当成了软柿子。那张志磊的确很生气了。但是到头来，我们看第1回合对方是丝毫没有讨到甜头，而且被打得也是很惨。那么之前我看到评论区有人说张志磊是不是天生就是个秃子？好，观众朋友们，那这个谣言不攻自破了啊！可以看到张志磊的这个毛发还是非常浓密的啊，只不过后期呢为了打拳方便，也是为了更好的散热啊，所以说把这个头发都给剃掉了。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2回合的精彩对局，精彩的表现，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啊！那对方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还是会采取这个贴身哦，这个家伙甚至想抓我们啊，要小心，这是一场拳击赛啊，并不是综合格斗比赛，这里是没有摔跤的。好漂亮，前手的点刺，连续直拳哦，打得很准，连续的锤击。那么刚刚长达5秒钟的一个进攻啊，对方是完全没有做出任何的反击。那么这个双方在战力水平上的差距啊，还是很明显。好，又来了。好漂亮，张志磊的前后手组合，这个拳打起来很快啊，而且我们仔细听能听到现场张志磊这个拳击的声音呢，也是非常的清脆。那么目前来看，对方可以说完全不是张志磊对手啊。我觉得本场比赛哦漂亮，又是连续的组合连击，很难招架得住啊。好，比赛的第2回合已经过去了一半的时间，对方依旧是没有拿出一个比较有效的战术。张志磊的话是一次又一次的用自己的前后手点刺对方啊，漂亮！再来，哇，
就光是这个点4啊，对方就有点招架不住了。虽然说这里的拳呢的确是非常的重，但是对方的这个抗击打能力啊也的确是非常强。我看已经吃了很多拳了，但是打不倒，而且目前为止的话，并没有任何一次成功的这个读秒啊，或者说击倒。还有最后30秒钟的一个时间。现场的裁判多次的阻拦，也没有给到对方太多的一个好的休息的机会。哇哦，这个声音啊，听起来非常的悦耳啊，很清脆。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那么这场比赛，如果说第1回合对方挺惨，那么第2回合就是相当之惨了啊！被张志磊的这全方位，3分钟的吊打，对方的出拳次数跟反击次数呢，可以说是屈指可数，几乎是没有任何反抗的余地。那并不是他不想，而是说面对张志磊这个强大的压迫力以及超强的臂展，他是没有反击的空间的。好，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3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ability to accelerate a little bit, and most of all, we've talked about this at length. He's very relaxed there, and that's a very difficult thing for most big men to be. 对方还是在不断的偷拳啊，那么来到近身之后呢，不断的用击斧和一些个小手段啊、小伎俩来蹭点数分数。那么这个的确啊，是张志磊是不屑于去这么打的。包括我们看，在双方在打到内围之后呢，张志磊几乎是不打对手啊，尽可能先推开对方。但别说啊，对方的这个背影看起来真是有一点泰森的这个意思啊，有点这个身影。但是作为泰森的门徒啊，对方是的确啊学到的东西啊并不是很多。这一回合张志磊的话，进攻节奏上是放慢了一些，尽可能是抓一些个好的时机。因为在前2回合呢，的确是打的相对来说啊，太凶了。而且我们看张志磊这个时候的大喘气的状态已经出现了啊。I'd like to see some body work from either of these guys, but particularly the heavyweight project, as well as uppercuts. Like when Good is inside like that, I mean, you're kind of trying to throw a half-hearted cross uppercut. All we've seen from the Chinese heavyweight is that strong left. Well, Doug, that's one of the issues about being a two-time. 好，最后1分钟的时间。双方这一回合呢打的还是不温不火啊，并没有像前2回合那么凶。实际上重磅级别选手的对局呢，这个出拳次数啊都不是特别多，只是本场比赛张志磊在第2回合啊，尤其是第2回合这个进攻上啊，出拳次数太多了。那么现在的这个状态才是正常的这个重磅级拳坛的较量。那么，即便本场比赛裁判对对方的这个黑人选手进行了多次警告，但是对方仍然是不为所动啊！你看，抓住每一次能够搂抱张志磊的机会。本场比赛双方也是缠绵啊，打的是你侬我侬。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3回合的苦战已经结束了。
那么在第3回合，张志磊呢是放慢了节奏，那感觉应该是要为第4回合做一个铺垫了啊。所以说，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啊，大概率在第4回合，张志磊有可能要 KO 对手了。那也是本场比赛的最后一回合了，千万不要错过。哦呦，什么情况？张志磊。那么比赛开始第4回合，张志磊竟然被对手打倒了一次，要小心。这是重磅级别的较量，所以说双方呢都是有重拳。但是张志磊看起来的话问题不大，要稳住。本场比赛还有最后的2分钟的时间就要结束了，而对方的黑人拳手通过击倒张志磊之后呢，对方发现了有机会有希望。所以说我们看现在这个家伙也开始了主动的进攻。那这个阶段的话，双方的体能呢都是下滑的很明显了。而且通过一次击倒，张志磊这边也是有所防备所以说对方想再次击倒张志磊几乎是不可能了。而且张志磊也很聪明，也是主动像对方一样加强了这个搂抱。前3回合的话，张志磊呢都是分数上遥遥领先，所以这一回合呢随便打，即便是打得不好也无所谓好，最后30秒钟的时间，双方对方已经是累得不行了。那么双方在最后一回合，你看这个搂抱的时间非常之多，好漂亮！张志磊左手的重击，好漂亮！再一次。实际上这一回合双方如果说没有那一次击倒的话，张志磊的分数还是要更高因为对方虽然说出拳了，但是打得非常的烂好，观众朋友们，本场比赛终于结束真的是有惊无险。虽然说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呢，发生了小意外张志磊在第4回合呢开局被击倒了一次，但是应该是没有问题，因为在本场比赛的前3回合呢，张志磊的优势那是相当的明显了。好，让我们恭喜我们的中锋选手张志磊获得了本场比赛最终的胜利，打得非常的精彩，非常的给力。好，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知道的明白他是来打拳的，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卖炊饼的。这还真是脱裤子打老虎，他既不要脸也不要命。我劝他先不要打拳了，赶紧回家看一看他家里的金莲出没出墙。泰森倒在了地上，眼角鲜红的血水流了下来。这屈辱的一幕在泰森的职业生涯可谓是屈指可数。然而在赛后休息室的泰森却抱着才2个月大的儿子，一脸的幸福，丝毫没有受到比赛失利的影响。因为刚刚的比赛虽然说输了，但泰森也赢了。在2002年泰森登上擂台，此时的泰森并不是为了荣誉而战，因为荣誉对他来讲是最不缺的东西。这一战他很简单，就是为了钱，因为他欠下了银行将近5000万美元。而就在此时，他的妻子还和他签订了离婚协议，分走了1半的财产。这无疑让原本就入不敷出的泰森雪上加霜。虽然说此时的泰森已经过了巅峰时期，但实力也不是一般人能够染指的，而且极高的人气也是票房最好的保证。但对于当时的泰森来讲，打一般的选手出场费实在太低，对于他的欠款来讲根本就是杯水车薪。在2001年，泰森 KO 了尼尔森，获得了向世界拳王刘易斯发起挑战的机会。而此时的刘易斯正处于巅峰时期，横扫了几乎所有能打的对手，除了那位传奇人物拳王泰森。只要完成这一战，刘易斯将彪炳史册，名垂青史。因此这一场新老拳王的对决引起了极大的关注度，这也让泰森获得了1750万的超高出场费。这么高的出场费，即使放在现如今也是天花板的存在。在发布会现场，刘易斯还故意迟到激怒泰森，双方在发布会现场大打出手，泰森甚至还咬了刘易斯。这一下让比赛原本就极高的热度再一次直线上涨。
比赛当天，赛事方更是用人在擂台中间拉起了人形警戒线，为的就是让他们两个不要再出现意外，让比赛泡汤。双方这场新老拳王之争已经开始，我们注意看白色短裤刘易斯，而黑色短裤麦克泰森。allongé 2 fois le direct du groupe et oh, c'est bloqué, ça a été bloqué. Attention, les... il a tenté du percute. 虽然说此时泰森已过巅峰，但其打法风格还算彪悍。在比赛一开始，还能和刘易斯打得有来有回。Voilà, encore une fois, l'histoire qu'avec Holyfield, parce qu'en fait Tyson s'était lâché à un moment. Les règles du combat s'arrêter de frapper lorsqu'il y aura un break demandé par l'arbitre, comme là. A installé Tyson sous un faux rythme. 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在不断的进攻当中，泰森更为主动，而且打得更凶。反观刘易斯，则是采取了各种的搂抱战术，各种的肮脏手段。这也是泰森和霍利菲尔德打完之后啊，很多人都知道打泰森该怎么打。你不能和泰森硬碰硬，最好的办法就是和泰森啊打这种太极拳，也就是泰森来硬的，他就来软的；泰森软的时候，他就上硬。Il gêne comme ça un peu plus. Deuxième reprise, et voilà justement. Et Tyson qui essaye d'avancer en dessous des accents. Il va falloir faire attention quand même. 第二回合的刘易斯依旧是没有改变任何战术，依旧是以搂抱为主，防守为辅。L'attitude de Tyson. Oh, il a pris le percut là. Là, il a été touché Tyson. 即便这场比赛泰森的出场费高达1500万，但是啊，对于他现款来讲呢，也仅仅只有1/3。但如果不打刘易斯，打其他的一些菜鸟啊，打一些其他选手啊，出场费也仅仅只有100-200万美元。对于泰森来讲的话，当时啊真的是杯水车薪，根本就不够啊。我们可以看到第三回合的泰森依旧非常主动，我们甚至可以说啊，在进攻端这一块啊，甚至压着刘易斯在打。对于本场比赛，当时后来有很多人说呀，如果泰森再年轻个2-3岁，这一场比赛啊，打刘易斯绝对能够秒杀。Je vais le maîtriser. Quel sang! Ouais, le crochet gauche de Mike Tyson. Oh oui. 看到泰森有精准的重拳，现场的观众相当兴奋。可以说，坐在前排的观众啊，有一大半以上都是泰森的粉丝。Il y a les touches bien sûr de Mike Tyson, mais des bombes lâchées comme ça par. 虽然说这场比赛泰森并不是冠军，但他的名气啊和支持率啊，远远要高于刘易斯。第三回合结束，泰森这边的眼角已经开始流血，这在以往的比赛当中呢极为罕见。没办法，人是要服老的。而刘易斯这边的话几乎没有伤口，因为整场比赛下来，他前面啊都是在猥琐的打，不是跑就是在跑的路上。Dans ce championnat du monde WBC IBF. Ah, il y a du suspense, hein. Percut encore de Lewis. Et la droite en compte. 现场观众可以说是人山人海。泰森之所以有这么多的观众，之所以有这么多的粉丝啊，因为他打拳非常干净。虽然说他的私生活私底下啊有点不受控制，但在擂台上他绝对是打法非常干净。Tyson est en difficulté. C'est à peu près le même style. 而且泰森的比赛永远都是以小博大，从这一点来说呢，也不得不让人佩服。Évidemment, il pose presque son point. Heureusement, les mains sont hautes pour l'instant. Réaction de Tyson. Oh! À tout moment, oh! On en prie sur Mike Tyson. 哦，这一下是对方刘易斯压倒了泰森。这一下并不是击倒，因为没有明确的重击打到泰森，而明显啊，对方把上半身的肢体重量压到了泰森的身上。我们再看一遍，对手还没有倒，
后面的话是硬生生给压倒的。当然，第一拳的确是有打中，但第一拳是没有立刻击倒泰森，而是后面这个刘易斯的确是手法有点脏了。Mike Tyson là n'a pas le temps。第5回合了，刘易斯继续发挥自己身高臂长的优势。只要泰森打进来，他立马采取搂抱。赛前的数据来看，刘易斯的臂展啊，要比泰森长了20多公分呢。虽然说泰森在比赛的前5个回合进攻非常的凶悍，但他也吃了对手很多的重击，他的眉骨、他的鼻子啊都在流血。现在是双方的第6个回合。Oh, qu'elle était bien haut là, celle-là, si elle arrive. Celle-là, elle est arrivée. Avec cette droite-là, normalement, on va pêcher par excès de confiance. Oui. Parce que là, la main gauche, pardon, de Lennox. 从这一回合开始，刘易斯开始加强进攻，距离上的精准把控，再配合上自己的超强重拳，多次重击泰森。这个的确没办法了，因为前面的进攻呢，泰森耗费了自己大部分的体能，这导致他现在在闪躲能力上、反应速度上和进攻的速度上都有所明显下降。Allez, encore. Non, c'est bloqué. C'est bloqué dans le gant. Sur des années. 一时的刘易斯击败了除泰森以外所有他能打的对手，一个礼拜都击败了。从这一回合开始，泰森的搂抱明显变得多了起来，这也是无奈之举。在拳击擂台，搂抱战术是限制对方进攻节奏最好的方式。挺不住的时候采取搂抱啊，这完全不丢脸。而像刘易斯从比赛一开始就搂抱泰森的，那才是真的我才讲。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眨眼，比赛即将要来到今天最关键的第7个回合了。双方的比赛在这一回合将分出胜负。C'est clair. Faut y retourner. C'est clair. Après les 3. Il n'en peut plus, Mike Tyson. On lui a dit, vas-y, la dernière chance. Le dernier coup. Non, la solution. C'est bien. C'était comme un très grand champion de Lewis Shaw. 8e reprise. Oui. 8e reprise et le 3e round. Oui. 哇，在第7回合，刘易斯的勾摆组合打晃了泰森，这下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要算得读秒。而且我们注意看，此时泰森的右眼已经完全肿胀，这对他的进攻视野有着非常大的影响。刘易斯选择乘胜追击，疯狂的补刀，很明显他是想一鼓作气 KO 掉泰森。Là, il faut du courage. 比赛结束，在刘易斯一连串的猛攻之下，泰森终于扛不住倒了下来。鲜红的血水从他的眼角流了下来，这是泰森呢非常狼狈的一战，但是没办法，因为他早已过了巅峰时期，在拳击擂台啊，谁也逃脱不了年龄这个问题，即使他是野兽泰森。对于这场比赛的结果，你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您认为年轻和巅峰时期的泰森能否击败刘易斯呢？咱们下期视频再见。 Et puis après, il va y avoir les stockades. Ça va être